华湘瑜在回国的邮轮上拿到了一份日本情报，跟日本人泄露的那份绝密档案有关。那是一份什么样的档案？是早年日本人安插在中国的间谍名单代号叫“繁星计划”。难怪山田良子要亲自来上海。我现在明白军统和日本人。 为什么拼死要拿走教卷呢？你可能会因为失血过多而死掉。不过幸运的是，你遇到了我。你知道我身后的人是谁吗？我们也在找，包括你手里的东西。你帮我救华江，我给你东西。上面怀疑上海特务处有内鬼。真的有内鬼吗？处长，陆峰手里拿到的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如果是我，就不会再问。 那个陈浩民我查过了，是共产党。他应该和繁星计划的名单，或者和陆峰有着什么关系？我们终于见面了。